好，所以这边各位可以看一下有没有，如果针对刚刚讲的这个，我们的这一个MANS，这个叫 MANS CAI 的一个 class， 所以等一下各位建立一个 MANS，这个MANS CAI，那里面的话哈，就是分别用 scanner， 然后一个阵列，再加上一个 match 点 random， 那我讲过这个 match 点 random 这个了解的方式可以从这边逐层的去看哈。 所以这部分我想各位可以从这边哈，从类别这个套件里面点进去，这边就有一个哈 browse， 里面都有答案了。所以基本上这个 duck 啊，但是特别注意哈，上礼拜有同学问到说，哎老师，那如果家里没有网络连不上，可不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呢？基本上特别注意，这个是连线的文件，连线的 duck， 所以如果你网络像上次哈，我们就。 上课的时候刚好网络没通，哎，突然发现里面所有东西都是空的，也就是这个里面的 duck 是连到这个 Oracle 的网站上去抓回来的，所以一定是最新的。但是如果你没有连线的状况下，基本上这个是修不出来。如果你修不出来，哦，那你要检查你的连线是不是有连，然后 OK， 那这边特别注意。那再来就是说呢，这边呢，如果我今天要产生乱数，因为我的阵列是多少？ 阵列的编号是0到11，所以我的乱数也只能0到11。也就是说，我今天要产生0到11的乱数的话，该怎么产生是最简单的。基本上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是乱数产生之后，对不对？那是0到0.9999，对不对？哈，那我们再乘上12，那0乘上12一定是0，所以一定是0开始，没有问题。可是0.9999乘上12等于多少？ 不会是12，一定是小于12，一定是11.9999嘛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只要取11，我9999我不要的话，哈，其实前面可以怎么样？这个叫强制转型。所谓强制转型，就是有个小括弧，里面的话给它一个型别，它就会把里面的结果，可能它出来的是一个有浮点的，可能是 double 的，对不对 ？double 的资料型别，有小数点的。那如果强制转型为整数的时候，有没有？ 它就会怎么样呢？把小数点强制去掉，只留下什么？留下整数。所以管它11.9999，9到多少？强制去掉的话剩多少？11嘛，对不对？那所以0到啊刚好这样，所以强制把小数点去掉之后的话，丢过来这个 MANS， 它的乱数值就是多少？就一定是0到11的。哦，应该了解这意思吧？所以这个地方就是强制转型为一个整数。 好，所以如果前面当然你用 double 的话，有没有？那接到的一定会是一个有小数点的。可是如果你是一个整数的话，那就不会小数点。那再来的话就是问题，我们把这地方先撞起来给各位看一下，撞起哦。那各位也可以思考一下，请问一下这是几月？3月嘛，哦，那如果我先打个2月好了。好，答错了。好，它还是跳出来，这是几月呢？那我4月好了，答错了。